哎，昨天是小白打的虎吗？是小白。我感觉小白那个呼噜，我已经想去救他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已经喘不上气儿来了。我塞了耳塞哦，然后我听见小熊哥说了他就安静了一会儿。小白应该真的是累了。但我在宿舍的时候，靖哥他们都说我不怎么打。谁说的？靖哥他们说的。你跟我住在一起过呗？住过。你不是说我也不打吗？你打哼，然后我说哎，就没事了。你得跟他对话，你知道吗？没事了。是不是也没那么凶嘛？就是有一阵儿。